财经周日趴揪你来开趴，大家好，我是青怡。我们今天要开的是想见多头趴。这个礼拜，哇塞，大家真的吓坏了，经历了这个史无前例的暴跌的格局哦。那么全球股灾，日股呢这个最大的当日的跌点跌了超过4000点，咱们台北股市也跌了1807点哦。很多人说到底发生什么事情了？有这么样的像海啸一般来了吗？那么也看到这个美国的非农报告让大家吓坏了，很多人说是美国的经济要硬着陆了，美国十年期公债也一度大跌哈。到底还有什么没有想到的黑天鹅向我们飞进吗？啊，另一方面也很多人在看哈。那么这个时间点是不是要来冷静检视我们手中的持股？有人说这个时候刚好是可以捡便宜的好时候，但问题是关键是你的选股要怎么选啊？那另外来看，我们先让大家来检视到底这些利空还有什么还没有引爆的呢？现在应该要担心什么？哪些地方还没有注意到呢？从景气面还有包括基本面、筹码面，今天一次来帮大家检验哪一些的股票呢已经是走稳了，可以来好好布局了呢？台股的一个大拍卖的格局现在可以开始进场了吗？马上接着我们今天现场来宾了，这边是空头情报区哈，万宝周刊总编辑庄总编，欢迎。青怡好，大家好。我们淡大财经系教授聂建中，欢迎聂老师。青怡，各位观众大家好。我们资深分析师董哥，欢迎。青怡好，各位观众大家好。好好公司情报区哈，冠军操盘手云翔，欢迎。青怡好，大家好。科技顾问庄顾问，欢迎。青怡好，大家好。好，本来我们台北股市上半年的时候，哇塞，亚洲股市哈涨幅第一名哈，大家觉得台股好厉害哦。但是这个八月以来，大家觉得哇，杀了塞太可怕了。这一波我想先问哈，经历了疯狂的下杀之后，两天也涨了1500点哈，大家觉得台股见底了吗？觉得见底，帮我举 yes 啊。我说还没有，还会再跌。举 no， 请举牌。好，这边是不是就底了啊？两个人说是，三个说不是，哇哈！郑贤今天是比较乐观的。是的，我觉得在短线上面呢是有机会的。那待会呢，我会从详细的从各方面来说。好，但简单讲，我还想给大家一个信心，就一个我还直接讲时间好了。时间的话，我觉得从8月15号之后，我觉得机会就快要来了。8月15号，第一个我们都知道。现在是美国财报的周啊，所以天天都有不好的消息出来啊。美国财报都跟我们冬季连差不多啊，不好的都要在8月15号就过去了。那再来说，那15号有什么好期待的？第二个，那个男人，21号就要来了，而且那个男人还要带着什么期待？29号的 NVIDIA 财报的期待。所以我觉得现在最不好的东西就在8月15号慢慢的让它落底了。那等到大家开始有期待了，期待那个男人，期待829的这个 NVIDIA 的一个财报给大家振奋的时候，那我觉得慢慢的就会逐出一个底部，大家寻找反弹的机会了。时间流出来，8月15号之后就 OK 了哈。好，然后这个我们那个男人要来了哈，台股重新打一个强心针哈。好，聂老师好，刚才青怡讲到说台湾，你也是乐观的，对，从我角度我还蛮乐观的，因为这个等一下我再讲好了。就是前半年的确台湾涨得非常快，你说亚洲 number one， 但这次的跌呢，看起来也在跟美国很多的国家比，看起来也称得上这个number one 的了哈。那么因为跌得太重，总共跌了4000多点，那我必须这样讲，就是说其实我们是整个台湾从去年中到今年中，大部分都是 AI 的这整个科技的这个知识所推动，而台湾又是一个岛屿国家。所以让我们台湾的这个股市呢，的确推陈的非常之高。那当然这一次呢，当然我觉得有落井，就落井的就是川普的那句话，从7月16号开始，然后又吓死，就是美国的这个8月初的这个数据一公布，那你知道哈，股市很可怕的高低落差，这不确定性会造成投资人的很大的心情影响。所以不短是对散户，甚至大的这个投资法人呢，也都会执着不前。所以在这一段短期中，股市当然就会大跌。当然我觉得在跌之后呢，就会大幅波动一阵子啦。也就是我看到现在啊，很多人当然有的人采取观望，当然有的人就在这时采取这个低档布局了。不过我觉得现在盘整，因为毕竟有很多人在观望，我觉得会有一段小段的时间或许再跌一些。但是我觉得以这个整个 AI 科技知识，虽然现在光环有点弱，可是它毕竟还是一颗强心针。不久的将来，刚刚也讲到这个人嘛，我想应该都有相关，所以呢，在不久将来还是会往上。当然，我不能讲一个时间点， okay， 但我觉得这应该是一个还算相对的低档。OK， 好，不久将来会往上哈。那董哥，为什么你觉得偏空？我觉得技术分析显示太多不利的因素哈。我上次讲过，七月是刚好全世界都在历史最高点，又上涨了21个月的时间变盘转折点。然后七月份又是美国超预财报周的后半周第四周，很多都不好的。
然后再加上呢，所有 AI 的大老板都在卖股票，很奇怪，全世界最了解公司的不是分析师，不是经济学家，是公司的 CEO 啊。六月、七月，你看到黄仁勋来台湾，哇，卖股票卖了$50亿呢，不是黄仁勋卖哦。Microsoft、NVIDIA 几乎我们讲的 AI 概念股的龙头，美国的那个九大天王都在卖股票，而且在黄仁勋卖在他的股价最高点那个月，所以我们看到在卖股票的状况之下，还有一个重点是这一波大盘涨幅的幅度、时间、角度都非常大，所以任何的风吹草动就一定会下来。所以我们大家看找理由啊，是日本日元升息造成，那就任何一个因素都会让它下来。之前也讲过嘛。最大的利多是什么？哦，利就跌升了嘛。最大的利空就是涨，就是那个涨多了嘛。所以现在刚好颠倒过来，是最大的利空其实就是涨多，全世界都在历史最高点，任何风吹草动就会下来嘛。你说川普的讲话啦，巴菲特的讲话啦，美国财政部的耶伦讲话，都已经告诉你很多很多的担心的因素，所以大家找不到理由，也没有看到黑天鹅啊。这些其实就叫白犀牛。大家都知道的事情就是白犀牛嘛，所以我跟看法，从技术面来看，这个架构已经破坏掉了。所以刚讲8月15号有基本面好的话，也只是一个修正，所以我觉得架构没有改变之前，还要特别留意。OK， 好，就是这个大家都知道这个情况，很多不利的因素发生哈。哎，云翔也是觉得还没落底哎，因为其实大盘直接这样大跌，灌破这个季线，这个多翻空其实已经确立了。虽然说。这一波真的强弹了1500点嘛，对不对？超过1500点，可是拉回了5000点，弹了1500点。事实上，我们讲说反弹三分之一还是一个弱势的反弹，对，弱势反弹。所以我觉得说，应该是先让它站稳这个2万，过一阵子2万，然后呢，还有一些就是断头不用算，断头已经它要断了嘛，对不对？可是还有一些维持率，就是整个维持率很低的。这些筹码要洗干净以后， okay. 我觉得比较有机会。所以还要再被杀一波啦，王顾问。那如果要稳的话，你最起码要站回多方至少要季线以上，那才可能说有一个初步的底。但很不幸的，不管是 GB 两百也好，又出事，尤其是 B 两百，就是它的那个单位啊，最基础单位那个散热是有问题的。所以这个一定要等到这个辉达整个 AI 的龙头，它这个杂音不见了，才有可能。但是很不幸的，我今天看了这个报道日元的这个平仓啊，这个套利啊，竟然还不到一半，所以这个整个是非常不利的，所以我觉得投资大众在这时候要特别谨慎一下。OK， 好，还有利空没有消化完哈，好，我们来看一下哈，但这次到底在跌什么呢？搞清楚了吗？股灾的敌人是谁？我们郑贤一个来分析哈，郑贤今天是乐观派的哈，你说敌人抓到了？是的，本来我就说最大的利空就是不确定。但是现在看起来是十面埋伏，四面楚歌。但是只要抓到敌人是谁，就不难应付了。抓到就好了。第一个敌人是谁？资金面。这个敌人啊，要是白犀牛，不能是黑天鹅。而且我们要知道怎么对付白犀牛。第一个刚刚讲到麻烦的就是这个日元交易嘛，套利交易。那为什么大家有人说，刚刚这个庄主任说，还有一半没有平，没有啊，没有平仓那会不会的？有人，大家不要以为。你一定要把日元赎回啊！你要知道，日元的利率还是低的。日元大家不担心日元升息，因为升息你的利差依然存在，有本事你升嘛，升0.25%就算是到1%，跟美元都还有强烈的不同。大家其实怕的是汇率，所以我们不要看日本利率，要看日本汇率。日本的汇率只要稳下来，大家就会研发出新的套利模式。所以只要汇率稳，我不要，而且我也不想它反弹的，我要它稳在这里，因为套利要的就是知道怎么去套这个套利，所以只要它稳健，那目前看起来慢慢已经稳出一个格局，虽然时间还很短，但我认为是往稳健的方向走，那时候就会有新的人去套利，新的模式。所以第一个 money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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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钱的理由，第一个逃了的原因找到了，那第二个是有人说短线逃到债。因为在说要跌的时候再跌了下来，对，两年以后再遇到4%，这早就可以被预期嘛。因为反正就说过可能要降5码，今年降2码，明年降3码，那不是到4%附近走稳了吗？因为我今年降2码，明年降就5码嘛。所以我今天讲的事情虽然都有些不确定，但是我要教大家怎么看。如果日本汇率稳下来，下一个就要看两年期公债殖利率有没有稳下。如果两年期稳到5%，那就是市场上理性预期
今天可以降两码嘛，明天可以降三码嘛，那降五码，那这样子的话，钱也不会再疯狂的涌入债市，因为这一段债市的暴利已经被人赚走了，这十年提供的更明显。你看，马上急弹，所以说我这些我都不要求他要回去，因为不可能回去，但是只要稳定，那就会解决 money 逃离的问题。那这个 money 问题逃离了 ，money 一解决以后。那这样资金面就无余了，毕竟我们毕竟还是在一个大撒钱的时代，只要钱愿意回来，股市就会开始复苏。Okay, 好，所以资金面上你觉得是没有太大的问题。那基本面我们刚刚讲辉达有出状况了哈，本来引以为的卫奥的这个 Blackwell 这个晶片说出了问题哦，竟然设计有瑕疵，要晚一季推出哦，这个问题有多严重？太好了，太好了，晚一季还太好了。为什么太好？我跟大家讲两个消息就知道什么叫太好。如果现在晚一季。结果七月营收创新高的公司啊，没有一家有 AI 伺服器，完蛋了。你知道什么意思？这证明了什么？我们都在等 B200 不能出来之前，我们不买。所以你瑕疵要解决，不一定要解决很久。但你有没有去看过七月营收？七月营收全部的创新高都是什么 ？H200 供应链。B200 供应链，大家都是联茂嘛。那H200 就是台光电、台药，为什么？本来 NVIDIA 说我要卖你和牛便当，但是我和牛出事了，你要干嘛？你还要继续买我牛的便当？你不但没有，你没有等，你还继续买我牛，这代表什么？AI 的需求真的很大，所以我说我不怕晚啊，晚两季我也不怕，我怕你不买，但现在你没有不买，那谁来证明我们说的话？不是回答，他还没讲话呢。谁证明我们说的话？美超伟，对，他跌20%证明什么？人家跌20%是因为毛利率真的低，但是他的营收是资质没有差，而且他对明年的营收还是持续看好，这证明了什么 ？AI 的需求没有减缓。那现在只等谁？只等那个男人来跟你说，是需求没有降缓，我 B200 就算延后出还是要出。这所谓正义常常会迟到，但它早晚会到。可是我股价就先跌啦，那你就是慢慢要还它一个正义。所以大家都知道，基本面上既然都是 AI 惹的祸，那现在 AI 告诉你，你只是迟到，不是不到。更何况你迟到，你还要我旧的 H200， 所以我认为在产业面上也没有问题。哦，产业面上也没有问题，只是迟到而已哈。那还是有人是受惠的哈。好，另外来看筹码面，外资疯狂在卖，融资多杀多哈，筹码干净了吗？简单讲就是筹码面，简我们也常常就是心里面，你的心里面到底怕不怕？那第一个，大家本来很怕是这一点，就是七月份外资卖超是史上第二。那八月份跌的时候又出来了，可是越跌，第一个融资在减少，融资已经断头过一次了，所以某这个程度我已经被清洗了。第二个是他现在再怎么卖，好像很难卖他前面出来的这个幅度，所以在某个程度我不能说他不卖了，但是这个幅度上来看，没有像之前追杀的这么厉害。再来，钱有没有出去也是很重要。之前我最怕他卖的时候啊，钱是出去的，所以你看到。七月份的时候，日币早就反弹了，可是我们的汇率还在跌，那证明了什么？而且韩元也反弹了。亚洲货币唯一在七月底还在跌的，就是我们。很多人说看不懂，这有什么关系？理论上日币大反弹，我们要反弹，但为什么我们这段时间台币还在转坠落？因为他们真的把卖出来的钱干嘛？汇走了。我真的汇走，你就怕了嘛？他这样汇走，不一定会回来嘛？可是你看到没有，这几天大卖以后汇率有没有变？汇率不但没有变，什么他没有把他卖出来的钱我疯狂汇走，因为如果再汇走台币已经转弱，所以现在来看的话就是说，对，短线我真的被杀了，杀完以后这个钱没有。那第二个就是信心啦，那大家都很担心这个川普投顾的问题嘛，这整个市场都是担心川普投顾，可是大家有没有发现最近川普投顾发的声音很少了，很少再出现声音了，就在某个程度上好像也没有再出现更激进的理由。你确定吗？对，当然我们这边因为他不是他是个狂人嘛。对，最后我们再来讲，每一个人都会讲的，股票最大的利空就是涨多。好，我接下来结论，股票真的涨多吗？如果你真的细心的看，你看指数，你会觉得股票还是有涨啊。大错特错你现在去把美国的我们现在的 FANG、你去把这些 K 线全部打出来。其实我跟你讲，今年以来 FANG 这些股票，你知道只有谁有涨吗？
只有两档股票有涨，一个叫 NVIDIA， 一个叫 Facebook。其他的公司你跟今年12月31日昨天12日它根本没涨，所以你不能说涨多是最大的利空啊，他们已经没涨了，你不能把指数当成一回事啊。真正涨的是谁？老实说就是 NVIDIA， 美超微，对，的确也涨一倍，然后还有台积电 ADR， 但是这些都是因为有基本面而涨啊，没有基本面而涨都已经先修正了，所以我觉得心里面上大家不要再一言以蔽之说涨多了，事实上涨多了只有这几只，可是这些又有基本面的要求，所以我觉得在心里面上大家就在等待有这个NVIDIA 登高一呼以后，我觉得可能大盘就有个反弹稍微这整理之后重新再起来好。那另外我们来看哈，那个我们在投资面上给大家一点，我们来做一点结论哈，到底现在怎么投资？你说因为现在是不分差别，全部都在跌哈，好股票、烂股票都跌一样多的时候，你说要选最好的？无差别格斗如果好公司跟坏公司，因为台湾有跌幅限制嘛，如果好公司的话都送你两根，请问你有什么必要去抢坏公司？既然大家都送你两根，我们当然就选最好的公司送你两根啦。所以台积电毋庸置疑，最近散户一直在买，所以你觉得这个价位 OK？ 台积电我说了绝对没有问题。第二个，你从 H 系列看你就知道了，就是它只是从出 B 系列改出 H 系列而已，对，根本没差。更别忘了还有一个苹果要支持它的，就买就对了。那当然，很多人现在在看这个问题啊，所以我来教大家，很多人都在看一个问题。那我一起讲，还有这一个广达。对，这都很惨。还有另外一个叫伟创，我合着一起讲就好了。对对，现在跌这么多，现在这些伺服器的问题就是，第一，它的高 PE 要被消失了，就是你到最后告诉我，你们始终，尤其是美超伟，他给我一个结论就是，你们始终是代工股啊。你们代工股，你们就应该就是10倍的 PE。那为什么伟创这都90块的为了说广达200块是个支撑，鸿海150是个支撑，然后甚至伟创80几块立刻有买。看今年已经8月多，没有再看今年了啦。我给大家直接的数字，这都是外资走过的数字啊。鸿海明年外资平均估15，广达估20，伟创估9。这些数字你把它乘以10，就是这些股票的支撑。就是这些股票今年跌到最低点的相对位置，那这些数字准不准都要建，但我要先讲哦，都要建构在 AI 没事，只要 AI 没事，这些数字都成立。那这些数字乘以10，大家已经很久没听到10倍本益比了吧？10倍本益比就是保护他们的空间。虽然外资还在卖，那原因我也跟大家讲，因为B 两百跟 GB 两百延后出，鸿海在 G， 鸿海是只有在 B 系列才有市占率，在 H 系列没有市占率，所以外资先砍它。对，但是影响今年呐、啊今年啊，到了9月份，没有人再跟你讲今年了，那就看明年。所以我就跟大家讲，一个明年15，一个明年9，一个明年20，大家自己乘10就知道。大概就是这些股票的支撑所在了。OK， 好，所以鸿海这个时候是你可以再等吧，你可以再等到150吧，你可以再等，我没有意见。Okay， 那但是我要跟大家讲，不是150就一定要买哦，一定相反的都知道，一定是在150整理很久以后的一根长红，确立以后再去追。但是我只是说， okay， 如果你真的是在150这里，我就已经相对安全的位置了。OK， 好，给大家做参考了哈。所以正贤这个是对台股充满了信心哈。好，我马上来看啊，从美国的基本面哈，聂老师我们一起来看。好，国际利空上，当然现在担心是美国硬着陆，因为那个非农数字出来，大家说哇塞，数字很糟哎。七月非农只有增加114000人，比原来预期的是75000人低很多哈。那失业率上升到4.3%哈，到底哈这个部分为什么华尔街会这么担心狂卖股票呢？我们在分析一个股市涨跌或国际金融的变化有两块，一个是传统的分析，待会我们用传统分析法，还有一个呢，我觉得是一个新时代的一个这个 advanced 的比较先进的一个分析，就是科技的支撑。其实从去年5月到现在，我们大家都知道股市会斤斤涨，这个跟 AI 从 ChatGPT 开始，整个生成式的这个 AI， 整个所谓的世界的先进的类似革命的变化，产生了这个整个世界之大好。但是呢，美国呢还是一个世界之龙头嘛。当它的经济稍微有一些数据变化的时候，大家就会隐忧了哈。好，那么很快的来回到传统，那科技那一块呢，我们再说。基本上在这个我们讲那个台积电在1080点之前的时候，很多的分析说最少它到1200嘛，甚至更高。大家都知道，从供需的角度，全世界
的需求呢大增啊，就是 AI 这种这个所谓的先进制程的这个奈米技术的这个半导体，但是供给呢，你去跟 Samsung 比，这个 Intel 比，跟台积电来比，这个台积电的这个供给呢，讲不好听是最稳，良率也最高的。所以当然从某个角度呢，我刚才会在开始说 yes 是这个原因，但是我们从经济角度，我们来分析一下哈。美国的确在八月二号公布了一些七月的数据，真的很不好看。那么当然有一个叫Sam， 他有一个 Sam 法则了，待会会讲。他自己认为说啊，大家不要以为我讲的话是真的，而且呢没有那么严重。但是呢他讲的要 weaker than expected， 当你的预期啊比你现在真的出现的高，而你出现真的太低，只有11.4万的时候，当然跌破预期了，因为预期是 17.5。各位，我要用另外一个数据来讲，两个月之前呢，这个所谓的非农就业是多少？是21.8，四个月前是31.5万，掉这么多啊？对，掉太多。因此这个数据是一个非常的这个 dramatic， 就是很大的一个跳动。因此这样的波动让大家觉得这是一个小恐慌，所以呢，大家就觉得经济出问题了，才会有硬着陆的想法。第二个，我们反向操作叫失业率嘛，哈，就业之外就失业率，好，这是相反的。那这个也是，我们从这个数据看呢、啊，这个月呢，就是比过去一年多都升到是最高点，叫4.3，上个月是4.1，上上个月是4.0，看起来就是越来越不好，对不对？但是三个月的平均，现在很多人用这个三个月平均的失业率啊，叫它是用这个移动平均 moving average 的失业率来看，这是4.133，这样的数据呢，待会呢，为什么这边会出现一个说比去年最低3.4，或者说从现在往前推最低点是3.5来比，就是高出了0.7或0.6。这样一个百分比，这个呢会落到 Sam 所讲的一个很重要的东西，叫 Sam Rule。在2019年，他提出了一个东西，他认为啊，一个景气啊，看美国这个所谓的非农就业啊，只要他这三个月的平均值啊，移动平均比之前的12个月，这个之前12个月是3.5了，超过0.5的时候，这个景气会出问题了。所以呢，这时候我们就看到了哈，一些所谓的国际机构，像我们看到 JP Morgan 摩根大通啊 ，CEO 就讲了。现在投资啊，这过度反应，他觉得这个 overshooting 呢、啊、过度反应。实际上8月1号到8月5号啊，不管美国，但美国跌的还没台湾深、但这个呢，的确我觉得是一个过度反应，这是恐慌心态。你看 VIX 啊，从10几多就跳到60几，这个硬着陆的可能性会发生，但他觉得也不会这么大了。当然 Goldman Sachs 也这样认为，12月内会衰退的几率有提高，但是也没有那么大，但这个呢也没有超50%嘛。但是我们就用比较好的地方来讲，就是 Sam 认为啊。他自己发明，我们讲说他创造 create 这个想法叫 Sam Rule， 但他认为虽然有这样的一个问题了，但是情势正往该这方向，但是并没有那么严重衰退。他这样说，你不要太认为是这样，有点过度反应。当然还有一个，大家都知道这个卢比尼，他是一个默认博士，那他基本上他是一直都看衰的，但他认为这个数据显示出现的很快啊。但是并不认为会出现硬着陆，所以基本上现在只是短期的一个这个 impact 一个冲击，我觉得硬着陆的情况也不至于那么严重。OK， 好，所以是反应过度的情况哈。有点。好，我们来看看那降息的评估。好，现在本来之前觉得降息可能降一码，现在是提高到2码了哈。好，这个全世界的金融机构我都在 rolling 调整啊，或者这个就弹性调整，或叫做这滚动调整。那我觉得这是很这个很离谱的，因为我从去年七月升息到最高点的5.25到5.5的时候，我就说在整个过滤网的过程中。你今天升息循环完要降息循环，最少可能大概平均是一年，也就是今年应该是七月最快，或到九月才开始所谓的降息。很多人就说今年初就要升降息了，我觉得那是不太合理的。但的确我们又走了半年过去了以后，七月没降了，但九月的确要降了。但是假设没有发现刚才讲的可能的硬着落的话，基本上大家都认为九月是一码，十一月一码，十二月一码，我觉得这是最合理这个 reasonable 的。因此高盛是这样认为，很多机构都这样认为，有没有发现？但是因为最近的这个所谓过度反应，所以九月会降2码机会有可能，也就是今年就会变成2.11%，这样就会甚至1%。那我觉得这也是合理的，因为从5.25到4.25这样子走向比较全球的基准利率比较合理。当然我觉得也有可能没有降这么多，因为会留到明年再降。我认为啊，今年和明年要降2%的左右到3.5%左右，我觉得会让世界比较均衡。当然还要看会不会刚刚讲的，不管会不会再有更可怕的黑天鹅或者白企鹅的出现，否则的话，基本上我认为这个几率很大，就是各一码。然后呢，2码，只要景气看起来这个数据啊，真的影响到整个投资环境，
就会可能降两码。那对股市的利多利空怎么解？当然往下降的话，基本上景气这个就有短中长期的。短中那短期的时候，大家觉得会降这么多，大家觉得不好，但股票会往下，这我认为是短期降。但是景气就会随着它下降，失业率也会减少，经济也会变好。这时候中期呢，股票就会好，也就是可能刚降的时候会下跌，那时候假设跌到一定点，倒是可以低档布局，就像最近这样的情况， okay, 我觉得稍微的低档布局还不错。还没跌完啊，九月如果降息就再跌。啊，没有这个所谓的降息循环，它就会慢慢从刚开始的时候，整个市场反应会不太好，认为好像这个市场不好要降息。可是降息循环就会慢慢把景气拉好，因此我觉得股市，我们讲有人说景气对利率可能就影响股市从低太低，然后慢慢景气变好，它也慢慢往上走。所以我觉得刚开始可能会下降一些，但是在下降之后，大家当找一个好的点以后承接之后再往上走，这是有可能。当然。AI 啊，这样的科技啊，如果再往前推个三年、五年、七八年的话，我觉得我向上几率当然就更大了。OK， 好，所以这样看起来降息又是一个另外一个可以捡便宜的机会了。是 OK， 好，谢谢你老师。好，我们再来看看，现在大家最担心就是不知道什么时候可以进场，又怕一不小心接到刀子。我们再来看看技术分析面上怎么样来解读，马上回来。